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大家好，我是亮点小赵。上次拍了之后，很多车友也是跟我反映这个 B 柱确实是有这个异响的问题，然后我们现在就把换线3的 B 柱拆开，看看怎么解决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个黑胶条拆掉，拆开就行了啊。上面这里是有点连体的结构，我们先把上面掰下来。它这黑胶皮还是比外有改进的，拆这么多就可以了，反正我们能看到里面的结构了。好，我们拆后面的黑胶皮，这里不要去扯了，反正先这样子拆掉一些。好，圆胸一下就看到了，这一个塑料的这个地方是顶着这个黑色车身的。没有黑胶条之后，它异响就非常的严重。我轻轻一拍，它就巨响。好，看到这里有一个螺丝，我们现在把它羊角鞘顶住了。接下来把它往外去顶。好，已经出来了。好，我们再找下一个螺丝。这里面看到吗？这里啊，好，用力掰下来就掰出来了。看到这里也是一样的卡扣，用羊角鞘在上面拆一下，然后用杠杆力把它撬出来。整个 B 柱都拆下来了。我操，什么东西掉了？这是我们拆下来的 B 柱，首先要注意上面2个卡扣，很容易脱落的啊，所以我们把它掰开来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啊，最好就是把它拿下来，很轻松就可以直接拿下来。下面这些地方全部都是用力往外面扯就行了，就是大力出奇迹啊，可以把它们扯到下面这么多啊，把整个 B 柱这里都可以看得到结构。这个是它整体拆下来的样子啊，我们凑近距离看。这个卡扣是松的，这个是异响源，这里也能听到异响，这也是松的异响源，这里也是，这2个异响源我们已经拿掉了，这里已经被撞白了，异响源，这个地方也是有撞击到点的。我们再看这安全带卡扣这里。好，这里跟外是一模一样的，祖传异响。我们来看顶棚这里也是有加强筋的啊，就是不知道这里会不会有异响啊。反正我们就是秉承的，反正拆都拆了，就海绵条一起贴掉好了。好，我们直接拔的话可能会有点用力，我们这样把它转出来，就轻松很多。好，一共是6个这样的异响部位啊，我们用我们的海绵条把它处理一下，就是这样贴一圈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再把它推进去，异响了 ，OK。我们把海绵条贴在它这个底座旁边啊，靠下面一点啊，这样的话就不会被翻起来啊。这里如果说有点推不动的话，可以拿工具来给它推一下，比如说拿剪刀推到对着它。好，还有这里2条加强筋都把它海绵条贴起来，用 T50帮手把它扭下来，把底座这里贴一圈海绵条，我们在螺丝这里贴一圈海绵条，固定好之后啊，这样就不会异响了，也是非常牢固。第1个，第2个，第3个，第4、第5、第6、第7、第8、第9、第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我们现在处理好了，听一下声音。现在很用力的拍也没有异响。然后再说上面这个铁卡扣，如果说掉下来的话啊，它就会咚咚咚的咚，一直掉到最下面，大概这里啊，你就可以拿磁铁把它吸出来了。然后这里是可以抠开来的啊，这里缝隙很大的，手指头都可以伸进去啊。不要问我是怎么知道的啊，这个教程也很简单，大家可以自己去试试了。